大家好，我是洋洋，欢迎收看 MX Owner 大设计。想要露营只能选择搭帐篷吗？就算是再宽敞的帐篷也不如露营车来的舒服吧。德国著名房车集团 NARS 设计研发的一款拖挂概念露营车 Caravisio 就硬是把六星级酒店搬进了露营车内，就算是外出旅游也能体验到像是在家里一样自由自在了。Caravisio 露营车长9米，宽 2.5 米，净重 2.2 吨。简洁且符合空气动力学的外观设计灵感来自游艇，尽管看着有点像是电动车，事实上它本身是没有任何动力的，想要四处旅行移动不得不依靠前方的车辆连接，从而进行托运。通过极具科技感的触控感应门就能进入到内部。该车内部采用了游艇专用的 PVC 材质地板以及 LED 照明灯，暖色的木纹设计让人真的有一种在家中生活的感觉。依靠床和沙发总共可以容纳下四人休息，厨房、卫浴、餐桌等设施也是一应俱全。此外还搭载了一个容量为148公升的冰箱、45公升的蓄水槽以及230伏特电源供应，足够满足日常所需。你要是还嫌不够的话，也能加价升级成75公升的蓄水槽，并且获得空调以及音响等设备。天气好的时候还可以在车尾处形成一个室外露台，与此同时墙面也能变成一个巨大的电影屏幕。据悉该车时速可以达到122公里，续航里程将近170公里，最重要的是售价还不便宜，折合成人民币超过400万元。视频元素来自 Caravan Cocker， 由 Max Owner 创意公园翻译剪辑制作。感受最美创意生活，请关注 Max Owner 创意公园。